你站这上面干什么？多危险啊！快下来！对不起了，妈妈，今天我就要远航。我掉粪坑里了，快来捞我！我今天发现我钱包里少100块钱，是不是你拿的？如实招来，我既往不咎。老婆，你听我解释，你还解释什么啊你？还真是你拿的。你不是说如实招来，既往不咎吗？我啥时候说的？还敢犟嘴？这个时候老婆应该已经睡了，出声音的不要，悄悄的进去，否则被她发现我回来这么晚，我就完了。你又上哪浪去了？我掐死你！哟呵，回来了。你还知道你有个家？你给我从实招来。昨天晚上上哪去了？我可告诉你啊，今天你必须把这件事给我说清楚。如果让我知道你骗我，你试试。老婆，其实我……给我闭嘴！行，我不解释了。我闭嘴。是你让我解释的，又不让我说话，想嘛我就直说嘛，拐弯抹角的。儿子，妈今天教你怎么开门，就这么使劲。小妹妹。妈妈，我能不能给你提个意见啊？就是你每次走路的时候，能不能你能不能看得见我呀？你个小狗崽子，哪儿过来的啊？干涉老娘！老头子，你聋了你！给我揍他，快点的！好，老婆你不要着急啊！你个小狗崽子，兄弟给我个面子，快走啊，快走！哎呀，妈妈，这太高了，我有点不敢下。哎呦，太高了，我不敢。你不敢什么呀？你不敢，这不下去了吗？真是磨叽。不是我给在座的各位吹啊，就在这个家里，就家庭地位这一块，没得说，谁能管我？谁敢管我？我就是活脱脱的大爷。老人进去，我来推着你。坐好了啊。瞧一瞧，看一看了啊！处理旧猫破猫，挠人咬人拆家的猫了啊！小猫崽子叫大哥，你让谁叫大哥呢你？你闹着玩呢，咱俩谁是大哥？给我说清楚。你是行了吧？我再也不装犊子了，饶了我吧啊！苗子，吃饭了啊！你怎么回事啊你？进来不知道敲门啊？不是我。好了，别说了，赶紧出去，那耽误人好事。唉，现在的买卖是真难干。自从开了这个杂货店，钱没挣着就算了，还拉一屁股饥荒，这样下去也不是个事儿啊！实在不行还得出去找活啊！哈哈，今天能不能吃顿好的，就看这一下子了。呸！哎呀，恶心死了！哎呀，你看看现在这小动物多懂事啊，才这么小的年纪就知道帮主人干活了。所以说这小宠物们都是有灵性的。不信再来问问啊，你为什么在这坐着呀？懒。你这个大铁锅看起来太危险了，那搞不好把自己都炖熟了。我还是喜欢用这个小太阳，这个小太阳扶上去也挺暖和的。小太阳，我是最有发言权的。你们看看我，浑身冒烟，这个烟不是别的，我跟你讲啊，这都是寒气。这个取暖啊，你得向我学习。冷的时候你不能卧那个灶火口，你得卧这个锅盖上面，底下烧着饭，上面闻着味儿。哎呀，这睡着了都是美梦啊！一个个的臭显摆什么啊？家里没有小太阳的就不活了？台灯也行，就台灯这个温度啊也够用，暖洋洋的。说到底啊，天冷了烤明火是最暖和最舒服的。不过我们做羊的一般都不敢烤，如果烤着我们主人流口水了，我们就完了。早晚都有进炉的那一天，哪儿也没有炉里面暖和。请记住我的话，粉身碎骨都不怕，要留香味在人间。你怎么下雨了？什么情况啊？这一会儿下一会儿下的，哎呦，过分了啊！我走到哪下雨啊？哎呀，真是烦死了！学习，学个什么劲啊？这知识就是不往脑子里面进啊！我就不是这块料。又是你个刺儿头！现在立刻马上回去，老老实实吃草，我当什么事都没有发生过，否则后果自负。你吓唬谁啊你？我后面这么多兄弟呢，冥顽不灵，这可是你自找的。老实过来，把他腿打断。你干嘛？别闹，干嘛你？那老太太没牙的时候是不是就这样啊？你看我像你奶不？你听好了啊，我放这儿一颗糖，如果你能拿起来不掉地上，这都归你。这不是小菜一碟啊！再捡一颗糖。大黄，你老喊啥呀？别喊了，快点，赶紧走！不是你抓的啥呀？这不大龙虾吗？你赶紧的回家收水去啊！
啥大龙虾？你这不蜥蜴吗？那我寻思大龙虾呢，不过都长得差不多。你烧水去吧，这玩意儿兴比龙虾好吃。不，这又抓的啥呀？你叼的啥玩意儿啊？那上回给你抓那大龙虾，你不说不好吃吗？还不如啤酒鸭呢。我寻思给你抓个鸭子，正好晚上啤酒鸭，快点，赶紧的啊！那我看着咋像大雁呢？我的天哪，你这又咋的了你？哎呀，上回给你抓那鸭子，你不没敢吃吗？你说吃点猪肉就行。那我寻思给你抓只猪呢。啊，你抓豪猪是吧？不是，你这抓的又是啥呀？大耗子？不对，是大兔子。我看那狗子老是给你送礼，我这不送点家庭地位，我怕不保啊。哎呀，你们这哪是送礼呀？你们这是想把我送进去啊？咋的？我听说你找我有事儿啊？啊，对，是有点事儿，就人家那小猫小狗啥的都能抓点那个，你懂吗？别客气，到这就跟到家一样，随便说啊。那我跟你还客气啥呀？咋的？我就坐这儿了啊，你也想进去啊？